红鲤鱼，绿鲤鱼，驴，你也说说，生日歌你唱了吗？小乖乖你唱了吗？说点往后余生。妈妈只有我和你。龚丽梅是我的妈妈，今年54，属猪的。张春福是我的大爷，今年57，属鸡的。妈妈属猪的，大爷属鸡的，全都能说下来，全都不说。他有时候他一说什么窝啊，什么老说这些，我就会觉着听腻了。七大姑八大姨可能不觉着啊，你们因为不怎么听他说，所以就不觉着。我是天天他就这点话呀，跟你说的呀，说的你絮叨，你知道吗？我真服了，对我真服了，别说了。呀，吃点蛋包包，吃点蛋蛋，一天到晚就吃点包包，吃点蛋蛋。啥这么着急啊？我可能不着急吗？说小话，唱会歌，一点你这啥不听？啊，就这两天又跟这个有点干上了，杀火 S D D D 啊！哦，我的老家呀，跟你着不了急。我还烦谁不是？谁不烦呢？你说说，现在谁不烦？你说说谁不烦？你七大姑八大姨也烦，七大姑八大姨，七大姑八大姨说了，不知道我烦呀，都烦啊！工作压力大，你一天到晚你就除了吃就吃。来，苹果，吃一块。一般我们都是晚点吃，今天早点。想吃吗？苹果吃不吃？吃不吃？吃点头，点大点，点头。欢迎来到，谢谢，真有礼貌。欢迎来到，欢迎来到。你看，就这样，关键时刻掉链子。欢迎来到，欢迎来到，欢迎七大姑。不按套路出牌，欢迎七大姑，谢谢妈妈，谢谢妈妈，爸爸妈妈，爸爸妈妈，哎呦喂，一个都没说。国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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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欧巴，哎呦什么呀？哎呦什么呀？哎呦，你想吃不想吃？想吃不想吃？你点头了，水声，水声，水声，也不说。公司口号，这个也没说全。公司口号，再来一遍。吹吹。吃吧。哎呀，七大姑八大姨，你们看见了吧？队伍不好带呀。